草莓老板洗不洗碗？草莓老板不洗，不洗，臭叉子还不洗了，还洗碗？老板要洗，老板以后还能做啥呀？年前还去平遥不？初5、初6吧，提前告诉大家我。们当时订这个洗碗的时候，本来是把我排在里面的，但是所有的员工说了一句话，他说是你挣钱了，你挣点钱给我们发点奖金。后来我就不洗了，就明告大家了，我不洗。他们说宝贵的时间不能让我用来洗。对，今天的面是买的啊，来不及了。今天我们12点才回来，昨天晚上熬夜了，今天是买的面，买的9片。这个肥畜脏脏。荣正和草莓不轮流，直接告诉大家，我们也不瞒大家。越尿越熟。那让我们杜甫来我洗碗好不？饿不着饿不洗。啊，那个也不洗，那个不属于俺们团队的人。太瘦了。太带了，多的。今天又吃到别老大。那个，其他人多吃点，你少吃点吧，真的。工资不是。看到吃了。看到吃了。那天我那这个不是外头吃东西，店老在店外头，店外头吃，你看他们他比菜长怎么样？店外菜也吃过5块，反正一街上秀吃啊，啥？简直就是那都能炒。磊哥干活不属于福利待遇，是属于团。我给你们讲一下，来牛过来，我给大家讲一下吧。磊哥为啥不洗？贺磊不洗，杨磊不洗。我们家是这的，因为应聘的时候每个人的工种不一样。嫂子和大姑姐现在是自己在干。我给你们讲一下为啥不洗啊？磊哥本来就是半道来的，我们所有店里的活儿，磊哥只属于帮忙。哎，对。没有要求，你像娜娜吧，他就得给我收拾快递了；对，你像洋洋吧，他就得给我剪辑了；你像露露吧，他就得给我回复客服了。但是磊哥，我们什么活都不强制他。磊哥来了都会帮他们打下手，但是不把他排在员工以内。因为啥了？我跟你们讲一下我夫妻俩的想法啊。磊哥和荣正是从小玩到大的伙计。磊哥虽然现在挣的工资了，但是磊哥和荣正，磊哥其实是帮荣正一个人了。对，我不想让他参与这份工作，因为他是多功能的。就说白了，路虎六边形战士，路虎需要打针了，他拉上路虎打针去；我需要美容了，他拉上我美容去。你要说是让他就是各尽其职，你要我内心自私一点，我不想让他太多的融入到我的工作中，对娃娃们不好。他也不属于司机，属于我家的。他老公那天说的时候是管家，管家他不其实就是我们忙不过来帮忙的，啥也干。对。你要说让他固定一个职位，说实话了，还都是些00后，把这老几还扶着也到了，还把那娃娃们欺负啥的。哪个啥也干，六边形战士就是扛快递、搬快递，反正乱七八糟啥苦力干啥。对，那个啥也帮。你像那啥浩浩和贺磊吧，浩浩他就是徒弟，贺磊的徒弟啊，他就得那啥了，他就得洗碗了。贺磊他能发挥他更大的余热，所以贺磊就不洗碗。对。你洋洋和露露他们俩工作相对时间充裕一点，他们就得帮忙洗碗了，就是每个人其实都均匀的。因为啥了啊？我们家之前是不管饭的，磊哥发工资了嘛？我们家之前是不管饭的，后来中午我们直播了，中正就给大家管了饭了。管饭的情况下，你说让谁洗碗太麻烦了，所以就把大家调配开了。哥哥是干啥的？哥哥是吃干饭的。我哥还是那句话，我哥在跟前我就跟你看是不是倒垃圾了？我哥不要考虑哥哥洗不洗碗，把我哥排进去洗碗，你不用管。我哥就坐在我家，坐在我那主卧上，天天躺着，我也得养我哥的了。皇亲国戚，对，哎，这是吧？过久啊，这是过久了，这家伙来了都当和这个来刘荣章的人，你叫哎哥哥白领工资，哎那你不用管，是吧哥哥？以后不要不好意思，让妈妹妹上去说哎芝麻，你老婆不是搞来米好啊，猕猴，你看呀。知道了吧？所以这个东西，有的人说龙正为什么不洗碗，草莓为什么不洗碗？草莓要洗碗，草莓一个人就洗了，草莓就不需要顾他们洗碗了。大家就得回家吃饭了。对，要不要还不好呀？是吧？大姑姐为啥不能养了？大姑姐能自食其力吗？我哥不能吗？这话还说的不够明白。我嫂子能自食其力，我嫂子就出去了吗？我哥不想干直播吗？
对吧？这也就应验了你们的那句一碗水端不平了吗？没办法，我哥嘛。那他不亲他姐是他的事儿吗？那还能妨碍了他不亲他姐就不让我亲我哥了？是吧，哥哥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